道吗？最近因为疫情的影响，还有经济没有那么景气哦，所以很多店家都受到很大的影响了。没错，尤其是台北市的指标商圈哦，好像真的空置率变得非常高。嗯，没错。可是是有哪些商圈啊？当然，我准备了一个手板来表达我的专业度哦。你看台北市五大商圈的代租量，像东区最多有207间，增加了31%，而士林夜市竟然也有80间，增加了23%。另外，公馆也有46间，增加了28%，是不是很可怕？天哪，听起来真的很惨。可是你讲了这么多，是要显示你的专业，还是跟我们主题有啥关系？当然，显示我的专业度之外呢，也是跟本集的主题有关喽。那这次呢，我们呢要去这个士林商圈跟公馆商圈，虽然这些商圈有一些落寞的，不过呢，还是有不败的美食可以让我们去寻找的。而且呢，我们接下来带的这些店家哦，都是离捷运站很近，大概走路不到10分钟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有些店家哦，甚至比你还老。当然啊，因为我很年轻啊。我也蛮年轻的，18岁而已。我们现在玩的游戏呢，就是种瓜得瓜，吃西瓜。你喜欢吃红肉西瓜、小玉西瓜？红肉。好，不管你喜欢吃哪一种瓜，今天都可以吃的，你满脑都是瓜。我可以不要吗？不行。我给你介绍一下它的游戏规则哈，就是说你手上是不是有个转盘？对。当你转到几的时候，你就从你脑门敲几下，之后它就会开始裂开、裂开、裂开、裂开，最后呢，那个西瓜籽还有水通通洒到你头上。剪刀手不？那我就先好了。嘿。没关系啊，你到你就完蛋了。啊！有听到炸裂的声音？有，我听到炸裂了。好，换你，换你。一下。有点湿湿的。哎，好。哎，一下。哎，哇塞，是我不要了。三下！天哪，我都要看戏了，我要看戏了。1、2、3，没有事吗？啊！吓死！一下，来哦！再不死我要生气了！再不死我要生气了！好惨哦！有小精灵递上了我们这次的小篮子，那我就先抽喽，好不好？好。你先看啊，没关系，不要伤心哈。你看头发还有纸，我好笑。我去士林商圈。哦耶，我是公馆商圈，就是我的地盘。好，我们赶快出发吧。李信东先军，看谁夺冠军 ，Go！ 代租还在代租哦。今天驶入我的商圈，第一站我们就来到了公馆商圈。过去这里呢，长期有台大的学生撑腰，但如今呢，却爆发了空租潮哦。光是闲置的店面就有将近50间，而且呢，过去非常热门的新生南路3段和罗斯福路3段，这里很多店面都是空荡荡的，代租率呢高达了28%，成为台北市人潮陷落的商圈之一。不过这里呢，还是有非常多的老味道持续飘香着哦，像是我们接下来要去吃的这个江浙小点哦，它1973年就成立喽，可说是公馆必尝的巷弄美食。雪白 Q 嫩的长长面团，透过灵活指腹巧劲拔捏，化作一粒粒精致圆球，在两掌与细粉间滚动，仿佛抹上淡淡妆容，再以温柔掌心轻轻按压。擀面棍施展绝活，转动、画圆、延展，再包进扎实肉馅，一拉一捏，堆叠出完美折数，轻轻一个扭转，画出漂亮圆弧，放进竹笼里，蒸出独特香气。掀开盖子，热气弥漫，面香、肉香一溜烟的串出来，浑圆饱满的小笼包，滋味无限。皮薄肉鲜，汤汁多，配上姜丝和醋，微辣解腻。江浙道地面食小点，种类多元，即使内馅仅包葱也别有滋味，抹上薄薄一层板油，再包进大把大把葱花，以拇指腹轻轻按压成型，最后沾上大量白芝麻添层次，葱饼在油锅里一个个排排站，雪白外皮慢慢上色。
金黄的面衣透出微微绿光，原来是里头包裹的板油透过高温冲熟冲现，而白芝麻带有焦糖美色，层层叠叠的酥皮脆口，满满葱花散发咸香气息，搭配一碗稀粉油豆腐，吸饱清甜不油腻的汤汁，榨菜海苔丝增加层次感，吃饱又能吃省，是周边上班族学生的心头好。以前我们学生时代一般都点快餐，那现在快餐没有了，所以我们来就点牛肉面，然后点一些那个吃肉粥，然后还有小菜方面。跟几个同学回来这边怀旧一下，大部分是点排骨饭、快餐这几个口味这样子。薄薄一片炸排骨是台大生怀旧的复古味，咸香带点甜甜肉汁，外皮微酥，内里柔软，原来是老板透过拍打工锻精甜味。当然肉质透啊，就吃起来比较有口感，肉质比较软。就连骨头都得拍扁拍碎，之后再以特调酱汁腌制。特别的是，腌好后再包进粉，以独家比例湿粉包裹，轻轻搅动按摩。现点现炸，维持微酥口感，每一道菜都很繁复，但老板坚持一步都不能省，因为自己是学徒出身，老师傅们铁的纪律深植在心。老师就是这样，是铁的教育，你做错事情他就都用棍子啊，擀面棍啊，或是这个汤瓢或者敲你。我以前都是早期都是跟一些传统的老师傅啊，他们是板眼的。苦熬多年，终于出师，选择学区创业开店，一走就将近50个年头。即使生意稳定，客源广阔，老板仍是天天兢兢业业。你要战战兢兢，要盯着这些书，要看一下。有些书不见得是每一个人都是。出来的东西都一样，我看一下那时候会走中了。保持对食材的坚持，对事业的初心，谦逊低调，如同他的江浙小点一般，平凡简单，成就不凡滋味。在这家店里面呢，必点的还有这一道，就是八宝芋泥哦。虽然呢它只要铜板价，可是老板的用料可是非常的精致丰富哦。你看它外面用的是芋泥，里面呢还有红豆馅哦。那芋泥呢非常的绵密，红豆呢可以提升它的香气还有甜度。另外呢，你看一下上面的配料，包括这个红枣、糖制大豆以及莲子哦，既养生又可以让它的层次感非常的丰富。失落商圈的第一站，我推出屹立不摇50年的江浙小点，求你呢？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以往观光客最喜欢的士林商圈哦。不过现在很多地方都挂起了这种代租招牌。那根据统计哦，士林这种空置店面已经高达了80-90间，年增幅更是超过23%。至于租金方面哦，去年每平是6500块钱，现在目前下修只剩下5860元了，跌幅高达10%哦。那呢，这也是台北市五大商圈里面状况最为惨烈的一个。不过告诉大家哦，老旧的商圈还是有它的魅力所在，不败的美食何其多啊！今天呢，我要介绍的是隐身在士林巷弄里面的热炒小馆，只有当地人才知道哦。而且老板哦是把港式的煲仔菜融入到热炒里面哦，已经开业30年了，滋味如何呢？带你来品尝。啊，虾米酒。酱油、新香料先炒出锅气，才能造就港式煲仔。红烧牛肉包的汤底，关键秘方就在卤包，里头有草果、罗汉果等10多种中药，还有香港人常用的陈皮跟牛腩炖煮50分。煮到熟透，再关火焖煮，肉质才会软烂。这道红烧牛腩用港式做法，融入台式香料，台港混血，冲撞出好滋味。牛腩鲜嫩不柴，淋在白饭上头，顿时成为超级美食。有一种非常浓郁的那种牛腩的香味，我觉得我们自己都做不出来这种味道。然后你吃了以后，可能一碗饭是不够的，你看多添好几碗饭才有办法享受到那个满足。饕客一吃就是30年，不光红烧牛腩圈粉，就连这道秘制排骨也令人心满意足。
蛋、沙茶粉、吉士粉以及秘密配方均匀搅拌，最后倒进太白粉，以干料方式腌制排骨2到3小时。要让它那个外酥内嫩。每块排骨都要均匀沾满腌料，这种方式腌制出来的食材极具美味，下油锅炸香气更足。没有加任何水的蜜汁酱裹住排骨，大火快炒，最后再关火收汁，就是不烧焦的秘诀，也是蜜汁排骨美味的关键。撒上白芝麻更添香气，排骨外皮微微带酥，肉质柔嫩甘甜。不过成功料理背后可是一连串失败，辛酸血泪堆叠而成。刚开始的时候大概前4-5锅都烧焦的，因为那时候我不会控制火，我不晓得什么收汁。老板吴伯儒本来就是非餐饮科系，当初看到有小店顶浪，决定从泳装业务转行做餐饮，但是对料理一窍不通，他靠着傅培梅食谱一边做菜一边摸索厨艺。我顶那家店以后大概有2个月不敢开门，因为我还不会翻锅。不开门，店租还是得照付，最后为了生活只好赶鸭子上架。我看傅培梅不用去求人家，对不对？上面要放什么配料，放什么配料，一目了然，那我就可以试了。没想到菜鸟厨师竟然获得顾客好评，吴伯儒也越来越上手，甚至不断地研发新菜色，像这道金沙虾，把白虾跟鸭蛋黄快炒，外壳裹上薄薄一层金沙，弹牙又充满海味。会研发这道料理，原来是因为他曾到泰国展店，吃了泰国虾之后，便有了创意灵感。在我们台湾，我这个地方要做泰国虾比较不好控制，所以我就把它改成白虾，那就这样干烧。但是我觉得干烧的台湾人可能又不习惯他们的那个泰国的味道，所以我把它做成那个金沙。从逆境中找寻出路，料理菜鸟变身中餐扛把子。如今吴伯儒把担子交接给第二代，还融入外送服务，要让不败美味传递千里。士林这一区哦，在捷运通车之后，附近的商家是换了一大轮了，所以要在这里生存超过30年以上，真的是很不容易，是不是应该给他们拍拍手一个嘉奖呢？不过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这家店也是30年的蛋糕老店哦，他卖的起酥蛋糕非常好吃，很适合当饭后甜点哦。哎，就是这里了，好巧，我们赶快进去吧。来来来来，就是这个起酥面包哦，你看它是不是烤得很漂亮呢？它外围烤得酥酥脆脆的哦，尤其是它中间的海绵蛋糕哦，湿润度是刚刚好的，吃起来不会太干也不会太油，而且哦它的甜度哦也是刚刚好哦，那吃起来真的是蛮香的。那另外呢，有一个 Pebble 呢提供给大家知道，就是它的起酥蛋糕哦，它如果做的不是很好的话，会影响到口感哦。那吃起来呢就会有点口干舌燥，但是这一家完全不会，果然是30年的老店。我们赶快去结账吧。哇，买到了，好开心哦！我继续带大家去介绍美食哦，我带你去吃正宗的二郎系拉面。你一定不知道什么是二郎系拉面，对吧？跟着我去吃就知道。我跟你说，它的配料堆得跟山一样高，哎，走。碗里伫立着巨大的蔬菜山，就连叉烧也比别人大一倍。旁边堆叠猪背纸以及蒜头，撒满红辣辣的一味粉，增添几分麻辣香气。这碗二郎拉面，光夹起一把蔬菜就要花些手指力气。只是看不到拉面，要吃又该如何下手呢？你看这二郎拉面真的料堆得跟山一样高，哎，这是要怎么吃啊？不知道从何下手，对不对？其实哦，这有2种吃法，一种吃法呢，就是你整个就是把它搅拌哦，搅拌完直接吃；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把这个蔬菜哦先拿到旁边另外一个碗。然后小心的分装，把蔬菜分装到另一个碗慢慢食用，两个人共享绰绰有余。二郎系拉面讲求蔬菜蒜头分量十足，这家店又以山形口味呈现，汤头比较清爽，辣味增酱油、鸡油、鱼油当基底，倒入熬煮3小时的高汤，可是魅惑不少人的舌尖。我觉得它不会到很死咸，所以我觉得整体来说就是真的算是
非常好吃的，只是说这个分量不知道吃不吃得完。日本山形人爱吃拉面，每周平均能吃10.5万，比全国每周5.1万多出一倍。拉面销量位居日本第一，所以很讲究拉面汤头，绝不马虎。うちは野菜ベースのスープです。でチャーシューと一緒に3時間以上煮込んでます。でスープも大事なポイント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。叉烧蔬菜炖的汤头香气浓郁，不只能拿来当拉面汤底，煮好的叉烧还可以做叉烧冻饭。叉烧不敌烈火攻势，散发油脂香味。更特别的是，连白饭也要炙烧，有了焦香味，更能带出叉烧的鲜甜口感。日本は昔からラーメンとラーメン屋さん行ったらラーメンと餃子とご飯っていうのが大体みんな頼むやつで、で今はそこにそのチャーシュー、みんなチャーシュー好きなんじゃないかな。他是这家连锁拉面店台湾负责人大桥彻，先前从事台日贸易，但5年前跟同窗好友山形总店社长一起来台湾视察，发现台湾正掀起一股拉面热潮，也让他们看见庞大商机。台湾のそのラーメン店を見て、あ、やれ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、いうことで山形のラーメンも来てないし、山形のラーメンを出そうということにしました。于是决定来台湾展店，一开始迎合潮流卖豚骨拉面，没想到失败收场，让他们痛定思痛，把家乡山形口味清爽酱油汤底融入二郎拉面里。みんな豚骨だったんで、もともと山形は豚骨じゃなかったんだけども、豚骨のラーメンで最初始めたんだけど、それがやっぱり失敗で。擦干眼泪，卷土重来，研发起司饺子，以高汤为主入味，没想到口感丰富，香浓起司味意外受到欢迎，加上有山形口味的二郎拉面，拉近每个饕客的心，要让这场跨国面食飨宴更刻骨铭心。哇，你看这二郎拉面是不是真的很大，吃得很过瘾吧？其实这二郎拉面在日本是非常受欢迎的拉面流派之一哦。它靠着就是大量的蔬菜、蒜头以及猪背油等配料打出名号，而且呢，它因为分量够大，所以在日本呢又有叫做日本男子汉拉面之称哦。那大家应该不知道这二郎拉面的由来哦，其实就要从西元1968年说起。这家店呢就开在东京都港边，就叫二郎拉面。一开始营运状况不是那么的好，但是因为它分量很多 ，CP 值够高。所以深受学生族群喜欢，那生意就蒸蒸日上，那后来越来越广为人知，逐渐就变成一个流派之一了，也变成我们现在口中所说的二郎拉面。我说怀慈啊，我是不是给你上了宝贵一课？应该给我拍拍手吧。子琳真的好棒哦，真的是帮我们上了宝贵的一课。不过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这间料理也是我老公，金曲歌王林俊杰。他的口袋名单哦，就是新马料理哦。提到新马料理呢，很多人就会想到肉骨茶。不过你知道肉骨茶也分了非常多的派别吗？像是哦，这个新加坡的肉骨茶呢，它就是属于海南派的。那这马来西亚的肉骨茶呢，它就是属于福建派的。那么差在哪里呢？因为新加坡的肉骨茶哦，它是用大量胡椒来熬汤，所以你喝起来呢会比较辛辣哦。那么马来西亚的肉骨茶呢，它是加了一些中药材，还有大量的酱油，所以呢汤是比较浓郁，也比较香的哦。虽然呢有很大的差异，不过呢也各有喜好者哦。接下来我们就带你去尝一尝 JJ 最喜欢吃的新马料理。主配菜环绕排列，淋上一匙正宗马来西亚酱汁，红到刺眼的名菜，辣死你妈！甜甜辣辣，超级够味，是马来西亚的平民美食。有四个配菜是一定不能缺的，就是小黄瓜、花生、小鱼干跟我们的水煮蛋。就好像台湾便当得有三样配菜，椰浆饭配酒缺一不可。还有一样必吃美食，肉骨茶，汤头散发浓浓中药气味，融进肉骨的鲜，余韵还会回甘，肉嫩甜美，沾辣酱更够味。配上一碗饭也是别具用心。泰国长米洗净后倒入电锅，加入香兰叶、盐和油，还有一包老板特调酱汁，搅拌均匀后煮熟，一碗简简单单的饭马上变得咸香，香气逼人。
同样米饭口感很突出的是以瓦煲烹煮，直接将生米煮成熟饭，倒进入味鸡肉，排列上满满腊肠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炖上三分钟，滋滋声响，迷人悦耳，色泽诱人的黑酱油激发香气，翠绿青葱增添视觉美感，鸡肉软嫩入味，咸中带点甜，配上一点点辣酱，层次升级。米粒 Q 弹穿插些微锅巴，是马来西亚中南部的常见美食，更是老板池家伟来台念书时最想念的家乡味。我们在大学的时候常常会去寻找家乡的料理，抵达过后永远都找不到一间自称是马来西亚的餐厅，这是第一点，找不到家乡味道。然后我们就是为了找家乡味道，就只能去找泰式的取代我们的料理。我心中就有一股那种问号，就是为什么在台湾那么多国家的美食就是没有马来西亚，吃不到正统家乡味的遗憾在池家伟心中埋下像开店的种子。毕业后做了两年护理师，创业念头逐渐萌芽，毅然决然辞掉工作，摆起餐车，风吹日晒雨淋也浇不起热情，兼具红单赶不走一腔热忱，却因为父亲意外过世差点断了他的创业路。爸爸就是在马来西亚突然得了登革热，对对，就四天就离开了，就离开。然后那时候妈妈讲说，那你在台湾其实做就是做到也是这样一般一般，不然要不要回去继承家业这样，对。然后我就讲说，因为要是我想只要我一回去就没办法再回来了，拜托妈妈给她一年时间拼拼看，加上哥哥姐姐从中当说客，妈妈态度终于软化了下来。池家伟背负着责任压力，三个月内就找到店面，而且短短几年内就从一间店拼到四间店。家人的期待与支持，池家伟转化成逐梦动力，证明救人的双手也能是美味料理手。来到公馆商圈，你绝对不可以错过景点，就是这里哦，台北国际艺术村宝藏岩。这里呢曾经被纽约时报选为台北最具特色的景点之一哦。宝藏岩除了市定的古迹宝藏岩寺之外，是更泛指延伸出来的历史聚落，那主要是从60到70年代所兴建的违章建筑所形成的。这些建筑呢是依山傍水，蜿蜒错落，而且非常的复杂哦，呈现台湾特殊的聚落样貌。目前呢，这些建筑以聚落活化的形态保存下来，而现在宝藏岩里面还有许多的住户哦，但是基本上都变成工作室或者是文创的商店小展场。哇，你看这里是不是真的很漂亮呢？对面就可以看到景点，而且这个大片的绿色草地上，你可以坐在上面，就是吹吹风啊，放放空。如果有机会偷得浮生半日闲，一定要来这边走一走哦，体验一下历史风情，而且呢，到处都是拍照打卡的好景点哦。是台北天文科学教育馆，里面有什么好玩的呢？跟着我脚步走。来到四楼呢，还有这种探险车啊，它透过大荧幕还有道具来模拟运行在太阳系中的感受。大家应该不知道运行在太阳系中是什么样的滋味吧？没关系，我先替大家来体验看看。不过因为哦，它内部是没有办法摄影的，所以呢，我请 Miki 来跨买嘴。接着呢，你们呢就亲自来天文馆这里来体验看看吧。我先进去喽。想要存点不一样，请安静。晶晶，你在干嘛？我跟你说，不要吵我，现在焦头烂额。因为呢，我们现在在火星上头，那要驾驭这一台好奇号，然后在火星上面哦，采取土壤啊，还有石头以及水源。可是现在我没有办法驾驭它，因为我搞不清楚方向，怎么办？有了有了有了！哇，天文馆真的是好好玩哦，非常推荐哦，家长可以带小朋友一起来玩，而且是一个很好的室内行程哦。那呢，接下来我也有点饥肠辘辘了，我带大家去吃这附近20年的鹅肉店，去品尝鹅肉吧，走。开口，水一定要流出来。不然你闷在里面的话，这个鹅肉里面会不熟，
整只鹅浸泡在高汤里，上头浮的一层油变成最好的锅盖，能焖住汤下的鹅肉，用小火把鹅肉的鲜嫩程度煮到恰到好处，肉质要甜美，关键在于高汤。不过里面的秘密老板三缄其口，不能说了，说了小孩子就没法吃了。店家使用的是白鲁曼鹅，必须有90天成长期，重达9台斤左右，不止相对好处理，成本也比土鹅低，但口感可惜一流。把刚起锅的鹅肉淋上米酒去腥提味，趁着毛系统打开时赶紧拔毛，避免毛根太大影响口感，再用砂糖烟熏增添香气，3分钟后金黄鹅肉香喷喷登场。紧实有弹性的肉质，口感细致，吃在嘴里还能感受到淡淡的烟熏香气，沾点酱汁味道更加鲜甜。汁很多嘛，然后也很嫩，那每个感觉很新鲜啦，就是淡淡的香味就跟一般吃的外面那种水煮的鹅肉就比较不太一样。台北人喜欢吃烟熏的，南部人喜欢吃盐味，北部人就是喜欢烟熏口味，光是一个晚上就能卖出17到18只鹅。虽然生意好，但这已经是老板陈宗泽第3次创业。原本开塑胶模具工厂，无奈规模太小，又不想迁厂到大陆，只好关掉公司，一切归零。我开始思考，我是不是要做哪一个行业，所以我对餐饮我比较有兴趣，所以我就跟朋友学做这个鹅肉这个部分。拜师学艺过程中，陈宗泽1年半没领薪水，还得养家活口，只好借钱度日，花2年时间熬出头，自己开店。没想到连续2次都失败，赔了好几百万。我存钱了2年了，我才发觉到问题了。这2年，我每一家店只要是卖鹅肉的，我都会去那边去亲自去那边消费。然后我要揣摩他的策略，然后揣摩他的课程，是这样子研究出来的。到第3次创业，才找到大马路边人潮聚集的黄金店面，客人陆续上门来，生意越来越好。我发觉这个店面呢，它靠近马路口，它有很大的虹吸效应。啊，相对的，我们也要必须做一个策略上的调整。所以我来租下来这边以后，我就一直增进过去。人潮变多了，菜色也要更多元。为了搭配鹅肉，陈宗泽研发出这道番茄牛肉。番茄过油定型，才不会变软烂。再跟牛肉一起快炒，番茄甜味带起牛肉鲜味，酸甜微辣香气超下饭。另外还有这道香煎猪肝。裹上酱汁的猪肝香气诱人，外皮煎得恰恰，一口咬下 Q 弹有嚼劲，因为够新鲜，所以没有可怕的内脏腥味。它煮完之后呢，外面还有经过油炸，那油炸的话让里头吃起来的时候是非常的软嫩。除了靠黄金店面拉拢人潮，各种台式菜色更是吸引客人的不二法门，还要用一道道美食开启饕客味蕾旅程。哇，你看这白罗曼鹅哦，它其实是从民国62年意大利引进台湾的，现在目前全台湾的饲养量就占了93%以上喽。其实哦，鹅肉跟鸭肉都是一样，属于台湾的滋补肉品之一。不过滋补季节可是有差别哦，像是在夏天的时候，很多人就会吃鹅肉搭配啤酒，非常的过瘾。那到了冬天呢，红面番鸭的消耗量就会因为冬天进补大幅的增加，因此鹅肉跟鸭肉也产生了所谓季节性变化。恰巧的是哦，鹅跟鸭生产期是交错的，像是红面番鸭，它的产蛋期呢是春天到秋天，而台湾的母鹅产蛋期呢是秋冬一直到初夏这之间哦。那鹅跟鸭的习性也很类似，所以可以轮番饲养哦。搭配的是不是天衣无缝呢？知识提供给大家喽。来到东莞商圈，你一定要到这条东南亚大街走一走、逛一逛，因为这里可是齐聚了泰式、越南跟缅甸等等的异国美食哦。很多的华侨跟侨生哦，都一定要来这里吃美食、解乡愁。那么揭开东南亚大街的历史背景哦，原来是和1975年的难民潮有关哦。因为当时呢是适逢越共沦陷以及台泰断交爆发的难民潮，而台湾呢刚好就成为了中继站，再加上台大这里呢侨生非常的多，因此滇缅泰等等料理齐聚在这里，让旅人是吃香也思乡。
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一间始祖级的泰式料理哦，来自泰国的老板娘，因为适逢当时呢重大工程建设都在这里施工，因此呢雇用了大量的泰国移工，她就决定选在这里开设一间泰式料理餐厅。没想到呢，因为口味非常的正宗，所以一开就超过了40年。色彩缤纷，清脆爽口，凉拌青木瓜，辣劲心脾。厚实酥脆，海味十足，金钱虾饼酸甜开胃，还有各式海鲜陪衬，把泰国最有名的汤品东洋贡炒进白饭里，浓浓鲜味缭绕舌尖，太独特，展开味蕾的异国漫游。进口椰糖、干辣椒捣碎，再加进一点炸虾皮，红玉慢慢渗入，方部微微夕阳辉映，再加进苏打红葱头，持续抖搅。橘红色细水干料入锅，边炒还得轻轻转压，接着加入酸橘汁、鱼露、柠檬汁少许陪衬，边炒边收汁接下来。洋葱、柠檬叶爆香，番茄增酸甜，海鲜甜咸香，加进刚刚炒好的东洋贡酱以及大碗白饭翻炒。集酸辣咸香于一盘，在台湾很少见，却是正宗泰味。厨娘朱美华出身台北美斯乐，爷爷奶奶身为边境孤军，当年靠着假护照移居台湾，而爸爸则是情报员，让自己和妈妈移情来台，一家子摆脱身处异域没身份的凄凉，来台后也顺势照顾起同乡侨生。台湾人本身的一些饮食习惯，我妈妈其实都吃不惯，没有太多的香料，然后又没有辣，味道比较清就一点，自己在家做。我妈妈的学妹，然后还有建中有好几个学弟，他们就常常去我们家去搭伙。学弟妹们搭伙吃上了瘾，簇拥着妈妈卓玛丽开店，选择公馆展开创业第一步。而从小在家里长大的朱美华也深深热爱着熟悉的家乡味。之后，朱美华踏出家门，帮家中事业开疆辟土，在百货公司美食街卖泰国料理长达12年，却因为弟弟溺水意外心痛返家。去钓鱼，结果警察就告诉我们，打电话来说你儿子溺毙了，真的不敢相信。到现在我有时候还会那个想到他的事情哈，晚上的一个晚上没办法睡觉。白发人送黑发人的那种心痛，还有就是我们当妈妈的，你看到子女这样不在，真的很难过。我妈有一阵子都没有办法走出来。原本是弟弟准备接手的家业，却被残酷命运无情更改。但日子总得过下去吧。朱美华结束美食街事业，静静地陪着妈妈疗伤，顺势把餐厅改装，重新出发。菜色的部分，我当然有做一些新的调整，还有就是说，我也会常常去曼谷，会学一些新的菜色回来。朱美华也努力研发新菜色，红紫黄绿齐聚锅中，强调泰菜 people 一字诀倒。手捣它其实是可以把所有材料的一个粘性，然后把它慢慢捣出来，而且你看它就不会破坏它那个食物本身的一些纤维。捣工挑战耐性是泰国人挑媳妇的准则之一。捣好的酱汁加进香料和鸡腿，温开水覆盖过鸡肉慢炖，浓郁酱汁深似咖喱，味道却更单纯顺口，还兼具养生暖胃等功能。朱美华以创意替老店添活水，也带妈妈挥别过去，获得新生。来到公馆商圈必尝的杭阿来美食，还有这一碗鸦片粉圆，是很多台大学生的珍贵回忆。老板的粉圆呢是主打纯手工，每天现煮的。那你可以看到粉圆是琥珀色，晶莹剔透，铺在黑糖冰上，更显得是闪闪发亮。那你吃下去呢，粉圆非常的软 Q， 搭上黑糖的味道，瞬间非常的靠心流，就像冰品的名称鸦片一样，会让人一口接一口，绝对会上瘾。再来，请注意，这里还有一个流行哦，就是一碗鸦片粉圆跟一锅鸭血臭豆腐搭配在一起哦。那吃完鸦片粉圆之后，我们再来试试看它这里的鸭血臭豆腐味道怎么样呢？哦，老板这个汤呢，它里面一定有加中药，味道非常的香醇哦，而且呢入口呢是很温顺的，但是接下来那个辣味就会马上透上来哦。
吃起来非常的过瘾哎。那再来它的鸭血跟臭豆腐，我刚刚也先尝过了，都是卤得非常的入味，而且很软嫩哦，让你不管吃辣还是不吃辣都可以一试成主顾。像我这样独特的搭配，行啊来的美食，邱子玲，你那里有吗？当然有啊，来到士林商圈怎么可以错过士林夜市的美食呢？那这边的店家大部分都是下午才开始营业的，今天呢我要介绍这一家可是厉害了，没错呢，就是上海生煎包，它可是经过毕比登推荐的夜市必吃美食哦。老板，我要一颗生煎包。它皮好嫩哦，它外皮其实是用纯面粉发酵的，用手工揉制，所以吃起来呢有那种淡淡的面香。那加上呢，我点的这个是猪肉馅的，它用的是上等猪肉，吃起来呢很 juicy 鲜美多汁哦。那至于哦，它的菜馅也很好吃哦，它是用当季的高丽菜下去煮的，所以味道非常的鲜美，难怪很多人一买就是买好几颗哦。那这个吃不过瘾没关系，接下来呢我带你去吃一个超浮夸的汉堡哦，比我的脸还要大哦，走，带你去吃。这是你们的巨无霸汉堡，哇，好大汉堡，那我怎么吃啊？一看到浮夸巨无霸汉堡惊讶不已，因为这比一般汉堡大三倍，不止比脸还大，宽度超过20公分，里面满满馅料，这超大分量连男学生都瞠目结舌，它这个量有吓到我。我觉得男生吃得饱吗？这一个人的话一定会撑爆肚子。不止分量足，内馅还可以挑选两种口味，让你心满意足。像花生牛肉以及牛奥良鸡翅就是经典招牌，牛肉香甜，搭配上浓郁花生酱，超级邪恶。遇上牛奥良鸡翅带点微辣，双层口感令人吮指回味。口味不会说太淡，然后可是又不会说重到会吃很久就很腻，花生味道比较浓郁。一块块牛肉排在吱吱作响的煎台上舞动着油脂，要煎这一大块肉排就要花10分钟，再放进肉汁里浸泡，吸收鲜甜香气。烤好的面包大气地放上生菜、番茄，主角牛肉跟鸡翅绝对不能少，淋上特调花生酱，宛如瀑布般美丽。这份巨无霸才能霸气上桌，只是看似简单的做法，其实一点都不简单。也失败过很多次，所以后来慢慢的，我们试过很多方式，最后就是有打造出这个比例，然后吃起来口感又很绵密。除了巨无霸汉堡吸引大胃王目光的，还有36盎司牛排。厚度1.5公分的牛排煎10分钟，再用火烤锁住甜味。36盎司的牛排足足有3个手掌大，想大快朵颐，得先从中间下手，顺着纹路切开，牛肉鲜嫩不柴，粉色的肉质绵密轻柔，沾一点海盐，味道更鲜甜。既然我们是有巨无霸汉堡，所以老板就想说，那也推出一个巨无霸牛排，然后也蛮吸引客人的，对，因为爱吃巨无霸类的人也会想要挑战牛排。用巨无霸打响知名度，吸引附近不少学生青睐。老板陈梦君原本是护士，因为先生对料理充满热忱，加上亲戚从美国回台想开美式餐厅，夫妻俩决定跟亲戚一起跨入餐饮业。不过一开始却因为口味太美式，台湾顾客无法接受，生意停滞不前。一开始会比较偏真的美式，可是后来我们发现外国人的口感跟台湾人真的还是有差，所以我们就是只要客人来吃完餐点，我们就都会问他们的想法，那再从这中间一直去改成，慢慢还是会比较偏台湾人可以接受的。至今他们还是不断调整味道以及更新菜单，新鲜感更是想在校园商圈立足的生存心法。学生喜欢尝鲜，所以就是要一直去不同新的菜色出来。浮夸视觉的美式餐点在台北士林闯出自己的一片天，他们要继续用年轻人喜爱的汉堡牛排谱写周边学生们的青春记忆。
这林夜市衍生出来的商圈造就不少生机跟商机哦，但是这里的房价又是如何呢？根据实价登录统计，2019年士林区跌了3.9%，是双北里面跌的最明显的一个区域。而它的电梯大楼的房价从2018年每平60.8万元，到了2019年已经下修到每平58.4万元。房价会跌哦，主要是跟买盘结构改变有关系哦。那高价买盘缩手，转以中低总价撑盘呢。那呢，再加上哦，这几年研判哦，这个高价买盘他们重返了市中心，所以导致哦，这个台北市郊区的高价宅乏人问津。这是目前士林的房价状况资讯提供给大家。不过我说怀慈啊，这公馆商圈的房价又是如何呢？公馆商圈呢，位于罗斯福路四段哦，也就是大安区和中正区的交界处。而它的优势呢，在于拥有台大的公园绿地，以及公馆捷运站、公馆夜市等等的优势。因此呢，生活机能可以说是非常的成熟，而它的房价呢，也很不错、哦。像是捷运共购呢，就站上了均价8字头，而大楼呢，也有7字头。也就是说，公馆商圈这里呢，可以说是台北市指标型的区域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带你去的这家店哦，它也非常具有指标意义哦。他呢不仅是独立音乐人的精神摇篮，而且呢他同时还是唤起女性意识抬头的先驱哦。你的爱就像彩虹，雨后的天空深蓝却叫着我，你的轮廓，你的爱就像彩虹，我张开的手却只能抱住风。有如回娘家，空灵女神白安一首接一首演唱，在最熟悉不过的舞台上近距离感受歌迷回馈。我第一次来女巫店的时候是在我还没有发第一张专辑前，然后那时候台下可能应该反正很少人啦，就是可能十几个这样，所以我今天看到你们就耶，谢谢你们。点点滴滴累积舞台经验，这间巷弄小小店却给了创作歌手大大空间，因此孕育不少知名歌手，像是风格独特的张悬和陈珊妮都曾在这里驻唱。文青女神陈绮贞还没发片前也是这里的驻唱歌手。一家小店记录了台湾音乐轨迹。那来这里演出，我觉得即使对于就是已经知名度蛮高的一些创作歌手来说，在这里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因为观众非常的近，就是他的听众和乐迷就是非常的靠近，那这中间的回馈也非常的直接，譬如像人家打个嗝、笑，或是私下聊天，他在台上都听得到啊。女巫店老板娘彭玉金留着俏皮短发，脸上脂粉未施，穿着更是朴素。看起来和普通上班族没两样，但骨子里却很有想法和个性。原本在饭店里学习甜点的他，会开店多亏了附近的女书店老板推一把。他就跟房东说啊，你先不要租给别人哦，我有个朋友，我问他，他应该会来哦，这样子。他就先帮我 hold 住了房东。后来我就问家里，问我爸说，啊，那如果要开店，有办法吗？这样子，我爸爸就不说，那是要多少钱呢？这样子也没有反对，没有心理准备，也不在生涯规划，迷迷糊糊的准备开店。但要开怎样的店呢？彭玉金脑中浮现一个想法，是间可以让女生玩到很晚的店。我就是要开一个店，让女生可以表演啦、剩下来的再给男生来唱。从歌手巴奈口中道出彭玉金的梦想早已实现，而店内各式各样的女巫人偶也呼应着女性解放议题。但维持一间店并不容易，除了定位精准、悠扬乐声，还得靠最后一块拼图——美食。缤纷配料调和成沙爹酱汁，缓缓倒进拍打后的猪排上，一块块均匀混合。这酱料多了也不好，少了也不好。所以要就是主要是要沾得均匀。基本上香茅是一个纤维很粗的东西。就像你在嚼茅草一样。酱料太多不仅会过咸，还会因为香茅影响口感。再沾上薄薄面包粉，下锅油炸。金黄猪排随着高温转熟，犹如漂浮在海中的烘鱼，轻盈悠游。搭配上老板娘设计的凉菜，比脸还大的猪排肉嫩多汁，沙爹酱缓缓渗入，提升咸香。
凉拌小菜清爽解腻，沙拉则是少了淀粉，少了负担，绝对是替女性量身打造。当然，配音乐的炸物也不能少，洋葱圈脆薯好妈吉，配上沙沙酱，风味更上一层楼。或者是辣妹吃的鸡翅，微辛焦脆，口感丰富够味，一卖竟然就是20年。彭玉晶也已经从少女转化身份成为妈妈，她一手创立的女巫店也已成台湾独立音乐不可磨灭的圣地。我是浮夸系美食堂主廖婕妤，接下来我们继续介绍公馆大学生的心头好。我手上这个挂包可是公馆的人气排队美食哦，而且它可以客制化，因为有些人喜欢吃肥肉，有些人喜欢吃瘦肉，所以店家推出了5种组合。但是呢，最受欢迎的还是综合，也就是半肥半瘦。给大家看，刚刚出炉的挂包面包呢，肥泡泡，而且还羞腾腾，里面夹有卤过的猪腿肉，然后还有一层酸菜，一层香菜，再撒上花生粉，每个比例都是恰到好处，一颗下去超有饱足感。不过除了挂包之外，其实在公馆商圈附近还有一间非常平价的韩国料理店，也是值得一尝的。辣炒年糕是最常见的韩国料理，红彤彤的辣酱和在滑顺的年糕上相当过瘾。食材多到爆满的部队锅也是韩式经典，汤头用韩国辣椒粉加上鸡骨汤熬煮3.5小时，料多味美，学生族最爱点。在一系列偏辣的韩国料理中，山东烧鸡就显得很爽口。光看菜名会以为很下饭，实际上它是一道开胃凉菜。鸡肉用蜂蜜麦芽糖腌过，先炸再蒸，大量蒜末蒜汁搭配脆口的黄瓜，更彰显出鸡腿肉的咸香味。因为它蒜用蒜泥嘛，下面又有铺小黄瓜，所以它那个味道有点酸酸甜甜，所以夏天来吃很可口。老板娘 Susan 是韩国华侨，19岁从韩国来台念书，就此定居。当初会开店是想让弟弟好手艺能够有所发挥，主要有我那个弟弟，他从日本回来了嘛，在日本也学过日本烤肉店，做得很好吃，后来说我来一起开。像是这道干烹鸡别处吃不到，裹粉油炸后，接着倒入调和过的酱汁，大火爆炒，上桌前汤汁已收干，精华被鸡肉完全吸附。这道菜其实不算韩国菜，而是中华料理。韩剧里常见的炸酱面也是来自中国，不像台湾会放豆干肉燥，黑溜溜面条充满三鲜，梅花猪、鱿鱼、虾仁。由姐弟们同心经营的餐厅一开就是17年，二代也加入。爸爸是台湾人嘛，所以说我们的味道稍微有点比较适合台湾人。一般外面传统的韩式料理，它我觉得有点偏辣，会让台湾人吃不太习惯这样子。对，我们稍微改没那么辣。家人同心做出的好味道，让餐厅拓展到第3家店。家人感情也如同这海鲜煎饼，扎扎实实，越嚼越香。在公馆商圈还有一样美食值得大家来品尝哦，那就是永远只卖一种口味的老字号豆花，就位在丁州路上。这家店在公馆美食一级战区已经屹立不摇超过30年。跟坊间其他豆花最大的不同在于，这里没有各种配料任君搭配，因为这里就只卖一种口味花生豆花。端上桌之前，刚煮好的软花生还会用汤匙盛满满的，所以分量都是固定的。而且这个豆花呢，其实它的配料真的很纯粹，就只有豆花、花生、碎冰以及糖水。那这个豆花呢，它最大的特色在于它不止黏腻，甚至呢还有一种炭焦味，所以喜欢这种勾扎鼻的人一尝到以后会有一种怀旧感，因为这样子的口味在台北市真的已经不好找了。有机会来到公馆商圈，务必要品尝哦。